我是刚刚列车长的110年，110年4月3号，金美站11:39，出发是货列，准备通过往北回线的货列。如果下面干嘛，咱们都在钓不到就光明。他代币啊，他代币那个普悠玛，哇，这景美站要代币的获利，耶，好感动哦！回列获利，北回线的获利，水泥斗车在景美站要代币280普悠玛值。1305啊，单电头加速接水银斗车获利，在景美站实现了。那下面干嘛？咱们多少钓不到是吧？他该不会是要去雅尼吗？要去雅尼啊，花莲港吗？花莲港啊，你都去送花莲港的？对啊，他是送到花莲港。刹车，切个弯，知道吗？好，刚刚个字啊，就麻烦。谢谢各位，再见，拜拜。